个机率较悬呐。啊，无你什么时啊拢会食，无唔对，你个机率，你一包就钓三尾，有啥物我钓几十尾，差伫遐呢？迄个食材较香啊，比较适合你去食，迄时间唔迟啊啦。你个那钓红的也是食啦，钓金的也是食啦。我有那钓金狗啊，就食啊，佮乌石狗啊，就食啊。哦，有啊，有啊。有啊有啊，有啊有啊，对啊对啊，看杀无啦会袂哈？我惊，我惊，我惊你，我哇！他拄啊马先生食啊大只，哇！这只，过来过来过来啊！过来过来啊！这着几斤重的啊？这几斤的啊？这无哦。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先加唔加咪？差不多高先生迄只，无遐多只，马先生迄只足大只呢。哦。哇，这只乌较细只。无来。我看恁钓过啊。哇，真啊厉害。讲的食哪会煮啊？啊，线用什么线？狗用什么狗啊？蛮我讲的，头啊，啊后一个阿讲的，啊我六斤饲，人阿讲我迄斤饲，小鸡啊用过乌狗啊、白狗啊、什么小狗啊，讲是爱金，较早咧学，讲金狗较好食。有影，无影。干你啊！这都唔捌的，你教唔捌的。有影啊！啊，这唔捌的，教唔捌的啦。金狗啊，迄是，迄就。这若用金狗啊，诶人我拢讲伊袂晓钓鱼啊啦，安尼尔，我也袂甲伊讲迄啦。计用金狗啊，人拢袂晓钓鱼啊。你若用金狗的人，十个我嘛讲伊袂晓钓鱼啊。所以讲，我若你钓狗仔时阵，第一下头杀无啦，我拢钓乌狗仔。你唔免什么狗仔啦，你着钓你下海。我拢钓乌狗仔、狗胖，我拢会钓着杀无啦。钓你下海狗仔，较袂断去的，安尼迄就好啊。杀无啦，来食是。因为你话吼，你钓的话，伊骨质肌十啊变公斤上的，你就断，你无啊无就得去，卖啊断去啦。人家讲你钓偌多尾啊？迄阮较早咧钓，规批拢公斤咧。迄批，然后我用过，咱也试敢试啊。我一批哦，这秋田啊，一批作用十二。来，来啦！迄秋田啊来，我带去学袂。秋田啊，着去看的啦，各种狗啊，拢同款啦。秋田鹅、秋田哪有几啊种啊？迄时，伊有一包，这二十几个啦，五十号五十啦，九号八十十啦。啊，有一种十二支啊，十四支，迄三十号啊，我，迄就歹啦，迄拢袂敢食啦。伊家计有分的啦，酒店有几啊种啊。我这四十八支的啦。迄来，你若上公斤以上的，吼，袂长，甲在讲啦。啊，若迄斤外，你唔通讲，食斤的拢无效啊。迄爱经饲过，啊钓到唔钓，打嘛饲过。啊，小鸡啊，拢袂当问题。小鸡啊，你只都搞脱钩，都搞脱钩，都搞脱钩的。伊先弯刀无够，伊无，伊先弯入来啦。弯刀无够啊，先短啦。嗯。就等下较长。伊短啦，弯较入来，啊，较无遐阔嘴啊。啊，走拢会走啦。系啦，都搞脱啦。但是问题是讲，你爱看地，要害伊嘛是常些走。伊迄支倒钩鱼的吼，你若小鸡倒起来钓这头啊，我足搞脱啦，因为伊倒钩鱼的，搭搭到伊的肉身，搭到袂掉。啊！你这秋田的，当然钓。但我嘛试过。你差足济哦。我钓这个秋田啊，上好啦。食点钓，较袂食。我拢钓袂食，阮就爱钓双鸡浮重啊。钓啊钓啊！来个嘞，来个嘞。钓啊钓啊，鱼偌好呢？咱们两个钓金，嗯，这是乌啊嘞，这若杀无啦哦，乌啊乌啊，乌啦乌啦。三百多万嘛，批过啊！啊，是这今仔鹅来食，哎呀，鹅足好食啊！今仔日啊，拢食鹅啊！哦，饲鹅啊！真啊，是这安尼，敢唔使食钓吼？啊，资源无贵啊！啊，大尾都是卡钓，卡就无鹅啊，一只无啦。这只无能，这只无能啊吼，排刀啊，吓无能。伊个标较大，较大只嘛是排刀。你啊嘞，正要你抬过去，